太子冠，众臣公行礼，拜。大家好，我是晚风。最近大家有和我一样在追鹤唳华亭吗？鹤唳华亭围绕自幼师母的皇太子萧定权，讲述了其在血雨腥风的皇权斗争中，面对权力、道义、爱情、亲情的纠结挣扎与权衡取舍。晚风我认为鹤唳华亭绝对是一部耐看型的剧。如果我们暂时抛开略有过度反转嫌疑的剧情处理，沉下心来跟着鹤唳华亭的节奏走，很多剧情着实令人唏嘘动容，就好似那一泓清水，涟漪淡淡，却拨人心弦。而聊到鹤唳华亭，就不得不提到它考究的美术和服装道化。鹤唳华亭的故事是架空历史背景的，但其美术服化是以宋代为参照的。纵观鹤唳华亭，整部剧无时无处不透露着中华文化巅峰时所独有的精致美学。那优雅讲究的点茶制香，充满古典韵味的回廊、窗、匾、屏风，复古雅致的服装造型，在将观众带入剧情的同时，也使观剧成为了一种极致的审美享受。而剧中女子的服装则更像是给我们打开了宋代女性的华丽衣橱。所以今天我们先不谈鹤唳华亭的人物剧情，就单单聊聊剧中清丽婉约的仿宋女子服装造型。宋代服饰继承了隋唐之治，延续了唐、五代时期的服装样式，但区别于往日的浓艳明丽、丰腴繁华，宋代女子的服饰转而追求一种清丽纤细、淡雅柔美的风格。这样的审美倾向，我们可以在许多宋词中窥见一斑，如李清照《点绛唇》中的“何休走，倚门回首，却把青梅嗅”，周邦彦《遗落所》中的“莫将清泪滴花枝，恐花也，如人瘦”。上衣下长，肩上披帛是宋代女子最为常见的装扮，其中上衣的种类有很多，如衫、襦，形制上也有宽袖、窄袖、长袖、短袖之分。而说到裙子，宋代最流行的就是千褶百蝶裙了。这样的裙子，裙幅多，褶皱细，裙长叶地。北宋吕魏老《千秋岁》中裙儿细剪如眉皱的句子，就是写百褶裙之美的。剧中陆文熙的几套襦裙装正是宋代的风格，例如武大王投石问话时，陆文熙所穿的窄袖短衫配高腰长裙。昨晚的罗府姐姐，果然是你。公子，姐姐不要见怪，我是怕认错了人，彼此尴尬。那公子这算是投石问路吗？我这是投石问话。这里抹胸露出与不露出的穿法在宋代均存在，我们可以在宋代石刻与绘画中找到相关依据。如这块陈列于国家博物馆的宋代石刻中，一位女子身穿交领窄袖衫，抹胸微露，下穿长裙，裙褶清晰可见。而这幅《冠首浣花图》里的女主人公则穿着一件粉紫色交领短衫，抹胸并未露出，低饱和度的粉紫色清新雅致，惹人怜爱。此外，宋代也依然存在沿袭前朝样式的襦裙装，窄袖衫子搭配齐胸长裙，在剧中也多次出现。宋代王申所绘的《绣龙小径图》中的女子所穿着的，也正是这样的齐胸长裙。值得一提的是，宋代女子有时也会在襦裙外加罩半臂，如这块宋代石刻中的女子所穿着的就是一件半臂上衣。剧中陆文熙也非常喜爱穿着半臂，他前往大相国寺私会太子殿下时就加罩了半臂，看起来灵动可爱。施主在等待什么？梦可望之事，待
可待之人。阿弥陀佛。另外，剧中女子抹胸加被子的装束也是当时非常典型的穿搭方式。鹤唳华亭中，赵贵妃、太子妃和齐王妃的很多服装均是采用了这样的搭配。被子是宋代女性服装中一种十分独特的样式，被子多为直领对襟，腰身为直线型，两侧腋下开叉，及衣服前后襟不缝合，穿着时衣襟敞开，露出里衣。被子的袖子有宽窄、长短之分，衣长也有半身、及膝、过膝、至足等几种。被子作为一种新型的穿搭，在北宋中后期广为流行。窄袖被子与抹胸、百褶裙搭配，穿在最外边一层，上身露出抹胸，下身露出散落的裙角。这样的着装方式在许多宋画中也十分常见。现藏于台北故宫博物院的《昭良仕女图》、上海博物馆的《歌乐图》以及故宫博物院的《瑶台步月图》中的女子均是这样的装扮。被子贴身的剪裁和垂坠的质地充分勾勒出女性修长窈窕的线条之美，同时侧边高开叉的设计又使里衣若隐若现，行走之时衣裾飘飘，摇曳生姿，平添一份灵动婀娜之美。嘉义伯不在，让顾内人陪殿下去吧。怎么？他和殿下更说得来。除了被子，剧中的王氏女眷们还经常穿着一种广袖袍。广袖袍是晚唐5代遗留下来的服饰，一般为贵族妇女所穿。这幅赵匡胤之母杜太后的画像中，其所穿的就是一件广袖袍。另外一件非常著名的广袖袍，就是南宋黄生木出土的褐黄色罗镶花边广袖袍了。从颜色和质地上看，除了未镶花边，剧中陆文熙与萧定全在庭院晒书相遇时所穿的长袍，应该就是参照这件黄生木广袖袍制作的。屏风定情这一幕绝对称得上是近年来古装电视剧中最唯美的场景之一，甚至说一镜封神也不为过。春日的庭院中，清风拂过，泛黄的书叶沙沙作响，空中飞絮飘飘。萧定全与陆文熙分立于屏风两侧，一边是身影绰约的佳人，一边是难掩激动的皇子。情窦初开的真诚炽热，又与礼数的克制矜持，一切都弥漫在这小小的庭院中。风起，衣袂翻飞，又为这朦胧的初恋添上了一丝淡淡的哀愁。天还是天，水还是水，江山美得就像画一样。我站在高处，想起了那句话：可得解脱处，唯神佛前，与山水间。除了服装样式，宋代女子的服装颜色也很有特点。宋代女子服装在用色上主要偏向于浅色和饱和度不高的颜色，浅黄、浅碧、葱白、粉紫、银灰、沉香色等颜色在女子服装中大量使用，给人带来一种含蓄素雅、沉静内敛之美。秦观的《南歌子》中有这样的词句：香墨弯弯画，胭脂淡淡云，柔蓝衫子杏黄裙，独倚玉兰，无语点檀唇。这里的檀色指的是浅绛色，弯弯的黑色眉毛，淡淡的胭脂，柔蓝色的被子，杏黄色的百褶裙，浅绛色的嘴唇。寥寥几笔，一位愁倚栏杆的美丽女子的形象就跃然纸上。最后，晚凤一定要提到的就是大婚时太子妃的礼服。这幅画像中的女子是宋高宗赵构的皇后，她身上穿着的这件衣服叫做徽衣，是当时极具代表性的皇室贵族礼服。而鹤唳华亭中太子妃的礼服就是根据徽衣还原的。深青色的衣料是以五彩灰底的文案，那一刻，太子妃就像一位活脱脱从古画里走出来的温婉女子。不行了，
太温柔美好了，这里我要实名表白一下太子妃。鹤唳华庭的服装团队可以说是匠心十足，诚意满满。在艺术创作的基础上，既充分尊重史实，又兼顾了人物性格的表达。晚风在这里必须给一个大大的赞。核实了多方资料的晚风，我可以负责任地说，鹤唳华庭的创作十分严谨，剧中的大量女装造型都是可以找到相关史料和文献依据的。不难想象，这一切的背后包含着服装团队多少的汗水与努力。也正是在他们的努力下，抽象的文字、平面的绘画、冰冷的时刻，幻化为一个个饱满的、具体可感的美好的女子形象，呈现在我们的眼前。那旋转顾盼之间漾起的裙角，那随风翻飞的薄如蝉翼的袍袖，都将我们带回那个如梦似幻的时代。怎一个美字了得！